毛神10分钟掉点被暴打。小度1打2啊，对，偶尔会花瓶。1打2，抽起来1打2拉进去，他顶不住了。我说句实话，交2吧，交2吧。支援出来死了，哎呀！狂铁还没死，轩冉也要死，我靠！我靠！个人能力，这没办法呀，你看可以呀，把边清掉。哎，迷路，这就迷路了。位置要死了，看到要掉点了，掉点了，看到。哎，差点把移动害死，能走。小度位置狂铁，女娲落地，准备操作闪电1级的攻击，牛逼完了！靠！开着带了步节奏，贴上去炸一下。还有操作吗？没有操作空间。龙有了，好啊！逮到机会了，逮到个迷路的 CAT。Allen 是1star 的人，我们俩肯定高兴啊！哎，大招再秒一个！我天哪！感觉牛逼，有一波，有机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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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哈，有点意思。有机会，而且打招，我靠，直接打打中一被秒，并且来了，点他一波，让我们恭喜武汉1star Pro，飞机要起飞了，木哥，恭喜武汉1star Pro。